大家好，大家好，欢迎大家来到明镜电视的中国研究院的节目啊。国际外交实际上就是元首外交，如果元首见了面，很多的事情还是三分情啊，几分情我们不知道啊，至少有些疑难的问题可能呢是小鬼搞的，但是呢元首可以解决，但是元首不见面就老是悬在这个地方。中美关系啊，从70年代啊到今天已经多少年了啊？但是从这个六四作为一个分水岭之后，我们很长时间看到的是中美关系，中美关系就是中国人求美国把关系搞好的关系，简单来说就是这样。但是从今年年初开始，情况产生了一个根本性的变化，当很多人都认为美国有那么强大的力量在制裁中国、对付中国、打压中国、围堵中国啊，包括拜登总统上台之后啊，他的很多的内阁成员都说啊，不改变川普时候的政策啊，继续强硬下去。但是事实的真相真的是这样吗？啊，我们过去看到了美国想办法啊跟中国打电话进行沟通啊，那么至于中国的军方不接电话啊，中国的外交系统也不接电话，那更不用说习近平不接电话了，这是怎么回事啊？那9月10号两位元首终于通了电话，那么其他的成就啊，其他的突破他们并没有在他们见了面以后啊马上公布的文字里面显示出来，但是两个星期之后惊心动魄的啊这个人质危机就得到了解决啊。那么但是啊，两国的存在的啊结构性的冲突啊，很多方面的冲突仍然存在。那么这个时候啊，这个似乎显示出来啊，习近平没有一个心情或者是没有一个探头啊，决定跟拜登总统见面。难道他们是继续打电话，还是啊有一个见面的机会，是这一节我们需要讨论的话题啊。那么这个请这个徐光先生先来吧。哦，这个中美这个关系啊，实际上中方开条件，中方给这个拜登政府啊，不能叫拜登政府，应该拜登哈瑞斯政府啊，给拜登哈瑞斯政府啊，这个副总统不可以。我觉得这个词整治有点怪怪的 啊对。所以我觉得美国处于非常时期，大家一切问题都不要用老眼光来看美国啊。嗯，这句话讲的对。哎，对。所以你包括白宫的这个网站上，他能把这个拜登政府叫拜登哈瑞斯政府，让你觉得怪怪的是吧？这是个非常重大的一个宣誓。不过我还是改不了，我老实上是要拜登政府。对，至于这个含义是什么，你自己去想啊。反正这个不是轻率的，不是一个草率的一个事情啊啊！你想拜登会那么草率吗？不大可能。那现在的问题就是说，中国政府给这个拜登哈瑞斯政府这个开出来条件啊，大概其就是在7月26号的天津会谈。当时由这个美国的这个国务卿副国务卿谢尔曼去第一个开始见的是这个副部长啊谢峰啊，都姓谢啊。另外一个就是这个王毅提了三条红线，这个谢峰啊提了两个清单，一个叫纠错清单是16项，一个是这个个案清单10项。那么纠错清单就是说你美方有一些错误啊，错误的对华言行啊，你要改正啊。这个改正呢，大概其就是说要无条件撤销对党员家属的这种签证限制，撤销对中方领导人官员、政府官员部门的这个制裁。哎，中间有这个撤销对华孟晚舟的引渡啊，那么这一条可以从清单上拿掉了啊，这个撤销引渡已经没有了。那整个有多少个？抱歉，我刚才没听到。16条，对，总共26条。啊，16条是这个纠错清单，说你这些是错的，得纠正。啊，另外一个还有10个关切清单，关切清单就是一些什么国防妻子的留学生赴美签证被拒签啊，
还有什么不法分子冲撞美领事馆啊，这样就大概有十个这个叫关注清单，26条。另外一个就是说王毅提的这个三条红线，如果说这个我大概反复看了一下，王毅这三条红线是最难达成的，就三条底线，就中方就中美关系中间的中方的三条底线，你听一听怎么可能达成。第一个，美国不得挑战诋毁甚至试图颠覆中国特色社会主义道路和制度，这一条，这个历届美国政府不可能做这个承诺，不可能做这个承诺，说我不挑战你，我不批评社会主义制度，中国特色社会主义制度啊，我不试图颠覆。那和平演变是干嘛的？在中国政府看来，它就是试图颠覆嘛。这第一条是一点戏都没有。第二条就是说，美国不得阻挠打断中国的发展历程啊，所以中方敦促美国尽快取消对华实施的所有单边制裁、高额关税、长臂管辖及科技封锁。你说科技封锁有可能吗？对不对？有可能取消吗？长臂管辖可能不管吗？这个关税能够恢复到这个川普政府关贸协定之前的事情吗？还有这个所有的单边制裁能取消吗？我觉得这个就是开了一个漫天要价的一个红线，但是他要把这叫底线，在底线上是漫天要价，这个显然我不知道他怎么想的啊。那第三条就是说这个不得侵犯中国的主权啊，美国不得侵犯中国，怎么侵犯？派兵去不可能啊，更不能破坏领土完整，所以有藏独问题、疆独问题，还有港独问题、台独问题，他认为这都是不是只要你是涉藏、涉疆、涉港啊、涉台，你这都不是人权民主问题。你说是人权民主问题，我说是他们这个地区独立的问题啊。所以，尤其是台湾问题是重中之重。我们也知道，在台湾问题，双方简直就是剑拔弩张了。所以，王毅提这三条底线，我觉得每一条底线，所以美国不会踩、不会过的啊。在可见的未来，我看不到美就往前数十年，往后数十年。我看不到哪一届美国政府能够说不碰你这三条底线的。另外就是说这个谢峰这个纠错清单26条，我觉得也非常难，就是说他的这个底线没有一条不可以能够实现。这26个清单基本上也就是中国政府或中国共产党的核心关切，拜登政府也勉为其难。就是在这样一个情况下，我觉得中美关系很难有一个比较所谓大家这个搁置分歧啊，或者说就是像拜登希望的那个样子，就是说该合作的合作，该竞争的竞争，该对抗的对抗。那他把你的这个对抗领域拿出来说，你如果不把这些对抗领域拿掉的话，合作和竞争可能都是个大问号。说到这儿上，我们要说那个习近平的那个碳减排的问题，能耗啊，那个双减的问题。实际上，那个是习近平在2020年的时候，当时川普退出了巴黎协定，而中国呢是要积极的表现，我在国际社会上我是负责任的，我和川普政府是不一样的，啊，实际上是那么一个角度，他才积极的向那国际社会做出这个承诺，向联大做出这个承诺。那么现在到了拜登时期的时候呢，拜登要重返巴黎协定，这个时候情况变了，变了时候那中国政府的说法也变了，说啊，你在这种敌对的情况下不要指望我们气候有什么好谈的啊。所以呢就是克里访华，就是几次碰软钉子，这个问题就在于中国政府把突然发现你对这个很在意，川普完全不在意，他就说我很在意。如果说你拜登很在意，那我就要表现我不在意，是走到了这个局里啊。所以我对这个我是觉得，就是中国处在一个习近平时代，你如果认为习近平时代很独特，我觉得可能有一些地方还是
看走眼了。我前面讲了万科的问题，万科王石应该也是非常精，但是他对温家宝的判断是错的，他错过了一个2008年之后的房地产的大发展的一个时期啊。那么这个许家印对习近平判断是错的啊，所以这个中国我觉得他并没有说是他面对的一个问题突然有一个大的变化，但是在美国这边呢，我觉得自从出了这个川普啊，自从出了一个川太阳，整个美国的这个政治情况的变化真的是非常大非常大，以致出现了一个新政府叫拜登哈瑞斯政府啊，是不是史无前例我不知道，反正是非常罕见啊。那么在这样的一个像美国，甚至有人在说会不会变成两个美国，有人在做网上在做调查啊，红州和蓝州可以单独运营是两个美国。你想在美国是这么一个内部这个分裂内部撕裂的这个局面的时候，他在外交上真的不会太细腻啊，不会太细腻，也不会太有耐心啊。相反你反而那这个中国那边他觉得他急迫可居，觉得这个贸易力量经济力量还像过去一样是个压舱石，错的。现在的民主党不是过去的民主党，现在民主党可以说中美这个贸易关系真的不是他最关切的一个问题。不像戴琪已经明确表示了，就是说我不认为关税是对美国这个消费者造成伤害的，他都不认为这个，他要关注我们拜登政府关注的是对美国进行历史性的投资，我们关注的是和盟友的贸易关系。那你中国是极度的一个竞争对手，他会很在意和你的这种，他也发现了中国非常需要美元，他还发现了这个，他源源不断的美元实际上触动了中国在国际上的这种势力的扩张，所以他川普给他垒了一个很高的一个关税门槛，戴琪并没有很大的动力去把它降下来。就说所谓的新自由主义这个全球化主义者在美国实际上现在也在衰退，这个衰退的结果就是所谓的知华派亲华派已经没有市场了，建制派的心意已经变，包括孟晚舟事件就标准的建制派操作嘛啊。所以我是觉得就是说我们很多中国人用老眼光来看待中美关系可能会看走眼。好的，谢谢。鲁兰先生，您同意志管的说话吗？我只能同意啊，因为这个徐光他做了很多资料的这个准备。你可以打横炮啊。对，但是我就准备先同意然后打横炮。我觉得这个徐光说的这个这资料准备的很充足，但是我觉得他没有揭示这背后的这个道理在什么地方。比如说这个王毅跟美国开了很多的条件，习近平主席为了见不见拜登，这个包括杨洁篪跟布林肯在阿拉斯加的会谈，都看上去是掌握了主动权啊，气势汹汹。但是我觉得背后的这个逻辑应该不是徐光说的那样，好像是特别有底气。啊，特别觉得自己掌握了经济上的，包括在气候这个环境奴隶上的这个主动权，我觉得完全是一种被动的，就是因为中国在外交上面现在越来越陷于一种孤立的状态，包括跟欧盟，包括跟日本，包括跟印度，包括跟其他国家里边，那么处于一种非常不利的这种因素在里边，那么他想讲的很多中国故事现在已经破产。就是没有人在听这一套了，就是你讲完了以后，你说这个厉害国有多厉害，然后这个能够怎么样的打动这个建立一个世界命运共同体，人类命运共同体，想做这个领导者，包括他投了很多功夫建的所谓的一带一路，那么现在大家都发现是一个债务的陷阱。所以在这种情况下面，就是尤其是经过上届政府这个川普政府这个中美贸易战的这个过程里边，习近平主席发现跟美国人按照过去的逻辑去谈那种所谓的这个你打我的时候我就跟你然后买买买是吧，然后你要求我做什么我口头上答应，然后背后就可以这个转脸不认账，
那么这种情况已经过去了，这种战术已经过时了。那么就是你跟美国政府来讲这些道理，那么美国政府它不是一家可以来决定这个事情的。美国的两党和美国的民众对中国的态度已经形成了一个共识，不是你讲一点故事，像过去那种情况下边，然后这个采取一个领导人访问，然后买几架飞机，买点粮食，买点猪肉，买点大豆，这个问题就解决了。现在已经过了那个时代了。所以在疫情问题上，中国政府被全世界所谴责，因为它的不透明，因为它的这个没有及时的作为，让疫情这个传播到全世界。因为香港的问题上面推行强行推行国安法，导致香港的民主和法治大势的这个倒退。在台湾问题上面咄咄逼人，是吧？这个漠视2300万人的这个民主和法治生活这种权利。那么这样我们看到在世界上就导致了很多的这种压力存在。在这种情况下面，如果是像过去一味的做缩头，一味的就是迎合，现在已经不能解决问题。在这种情况下面，我觉得他才摆出了一种故意摆出了一种非常强硬的一种姿态。因为我们看到在阿拉斯加，实际上像杨洁篪讲的那些话，最后发现是讲给中国老百姓听的。正如在这个微信上很多人这个指出的那样，就说你要是确实想对美国强硬，你就用英文去跟美国人讲，就你不要老用中文在这个微信上去发表，然后让中国人感觉到你有多强硬的态度。我觉得这个事情我跟这个旭光的看法有点不一样。我想从这个反面来解释，这个是一种无奈之举，是一种觉得自己去谈了去做了也没有什么用，所以采取这种以不变应万变的态度，这种策略。谢谢。好的，谢谢。那么申平，请你先讲。行，我不大同意那个旭光刚讲的那几点。你就拿王毅的，就先不说谢峰那个26条了，那个没什么意义。就王毅这三条底线，实际上我觉得是非常清楚的，也非常合理的三条底线。所谓的第一条，就不得就挑战或者说干预中国的政治制度这一点来说，他讲的实际上就是呢，就意识形态战，就中国已经放弃了，就是无意或者说中国无意改变美国的政治制度或者美国的生活方式，美国呢也应该尊重中国的生活方式和中国的政治制度。所以中国的专制，很多人是诟病他，我想我们在座的人都不喜欢，不准讲话，对吧？不能妄议中央。但是中国现在的发展，它走到这个阶段呢，恐怕它也是离不开那种制度的。比如说这个疫情就被专制制度镇压了，当然还有一些其他的呢，比如法轮功也被它镇压了，维权也被它镇压了。到底哪些该镇压，哪些不该镇压？这些美国不应该去像一个老大一样的在那儿，或者传教士一样的，你一定要这样，一定要那样。我们也看到美国它有这亚洲电台，有美国之音，对吧？雇了一批人整天的在，可以说在骂中国，黑中国。中国没有这么一个同样的东西，天天在骂美国。以前有过的，以前全民都在干那个事儿，现在没人干那个事儿了。就中国人很喜欢美国，但是美国人呢好像不那么喜欢中国。但是经过这两年的有些双方的一些变化，所以第一个就是不得干预挑战中国制度，没有什么不对的。就你有你的活法，我有我的活法，不要把自己的生活方式或者政治制度强加到别人头上。第二呢，就是不得阻碍中国经济的发展。他讲的实际上是经济竞争，就中国也有发展的权利，没有什么理由说美国的 GDP 就一定世界要第一，中国就不能超过它，对吧？就美国没有的东西中国就不能有，有的就是偷的。就中国人民呢也有追求美好生活的权利，所以呢这一条我觉得也没什么不对的。就美国不应该说中国要超过我了我就不行了，我就一定要打压你，要把你拖回来。最近大家知道，就是澳大利亚前总理也说过一句话，他说实际上中国最大的原罪就是他的经济体量呢接近了美国，甚至要超过美国。就美国不愿意看到这个现实。就第三条呢，不得侵犯中国的主权，这就更明显，讲的就是台湾问题嘛。美国不停的在台湾一会儿说不是中国的一部分，一会儿呢要恢复跟台湾的外交关系，
现在呢又是联络处要改名字，军机隔三差五要在那停一下，军舰要过一下海峡，你就将心比心，换位思考一下，如果中国也一天到晚支持美国，比如说加州独立、夏威夷独立，中国的军舰也在美国的海岸上不停的巡航，美国人会怎么想？我们会怎么想？对不对？我们其实现在也是，我想在座很多也都是美国人了。就这几条，我不觉得有什么过分的地方，我也不觉得美国呢一定就是做不到。随着中美关系慢慢大家更深的理解，随着中美经济的实力的更加接近，军事实力的更加平衡，这些事儿，我想美国迟早都会懂的，不是什么过分的要求。那至于说中方开的清单呢，确实是开了一个清单，对吧？那比如白宫发言人那个就简·普萨基呢，他最近就说过，他在习9月10号和拜登那个会谈中间谈了一个半小时，具体谈了什么呢？到现在大家也不知道，但他至少呢，他在星期一他说了，他习近平提出了在谈话中就孟晚舟的问题，那美国也提到了加拿大的人质的问题，哎，这两个问题呢也就解决了。还有一个就是什么呢？就说克里他就一直想到中国再去第三次，那中国方面呢就表示好像挺不热心的样子。于是为这个事儿呢，桑顿最近就他见了韩正，他也秘密去了新疆，他就告诉韩正，大意就是不要对克里呢太冷淡。他克里不仅是气候特使，他实际上呢也是呢美国的中国问题的最高决策人、负责人。就实际上克里还坚定这么一个使命。所以我相信他克里第三次访华会成功，就中国一定会让他去，就是知道他这个更深的背景身份以后，就中国现在确实跟对美国开始提出去要求了，以前是中国是没有这个资格提这个要求的，对吧？夫妻论，中国只能待在那个他该待的地方，银河号也好，使馆炸了也好，中国能做什么呢？什么都不能做。但是自从贸易战以来，自从今年一月份开始平视了，中美关系平视没有什么不对，只要不要从平视呢又冲到仰视上去了。中美两国之间都有一群人，美国一群疯狗，中国一群战狼，他们实际上是一丘之貉，大家不应该加入这两边的阵营。好，那么请这个日文。好像要呼应你很不容易啊，你好像从遥远的地方走过来一样的，听到了吗？听到了吗？我刚才没电了，换了一个位置。OK， 刚才你这个形象好多了，下一次就这个样子啊，您讲。好，就是说这个中美关系它其实是有三个层次，最高就是说我们讲这个交流的话，最高就是双方就像元首，双方就像领导人的这个。打电话也好，见面也好，反正就是聊天嘛啊。第二个层次就是说有关于一些战略问题的这个所谓的，就像过去一样的，就是说中美经济什么战略啊，什么文化战略这样的小组织的啊。那么现在的这个战略的话，可能就是双方有一个共同点，就是关于气候的问题。那再下一个层次，这个底层的层次就是一些具体的问题了啊。这样的交流，那么基本上呢，我们现在中美这三个程度的交流啊，底层的交流，包括这个中间程度的交流，基本上是我们讲是停摆了。这个最高层元首方面的程度呢，也就是打了两个电话而已。我过去说过，就是说，中国政府啊，或者说习近平啊，对中美关系，他就是说。这种对抗的关系，它其实可能是有一个判断，或者说有一个规划。借用所谓的这个中共的爱用说的话呢，叫做棋手战啊。其实，那么川普的四年呢，加上这个拜登的这八个月啊，那基本上是属于就是光这个，在中国看来是属于美国进攻战略进攻中国进行战略防御啊，战略预防的这么一个阶段。那么从二月份开始呢，就是进入到我们战略相持，也就是说战略平息阶段啊。当然这个战略平息就是杨洁篪发出的那样一个这样一个信号了。从这个四年来看，包括这个拜登的上台八个月的情况来看，
中国省人认为，无论是贸易战也好，还是就其他方面的这个科技战也好，还是金融战也好，虽然美国给中国造成了很大的这样的干扰，让中国的外部环境呢受到了这个比较这个恶化的程度啊，中国跟欧盟啊、跟日本啊等等的，跟澳大利亚的、跟加拿大的关系，对吧？就是跟美国的贸易关系基本上都已经搞坏了，但是并没有让中国怎么到了那种所谓的伤筋动骨的地步啊。也或者说用一个大白话来讲吧，并没有说美国打到让习近平求饶的这样的程度啊。他认为就是说，习近平还认为我的这个防疫的过程中，现在这个做的，他认为可能是做的全世界做的最好的一个啊，经济有较深这个较快的恢复起来了啊，等等啊，就是说中国似乎给习近平一种感觉，就是我越打疫越强的这么一种感觉，所以他才会提出这种所谓的平视，所以我把它称为叫做战略平视阶段。那么这个战略平视阶段的话呢，估计有乐观的话可能是五年，这个不太乐观的话可能还有其实大概这个十来年的时间。其实从拜登政府的角度来看呢，他认为中美的对抗也是一个长期过程，这个从我们讲这个从跟澳大利亚签署的这个黑洞里潜舰的这样一个转让机制协议就可以看得出来。我们讲这个澳大利亚的第一艘的黑洞里潜舰要大概是要2040年才能完工，当然在这之前它可以租借美国的一些潜舰啊，但是要自主的建造完工的话，美国在帮助下要2040年，那么全部八艘的话2050年，如果再行行战力的话，也是已经有战斗力的话，估计时间还要拖长，也就是说至少在拜登政府的规划中，中美的对抗也估计可能是一个长期的，这个至少是20-30年长期不长期的这个事情。所以说在这样一个长期的阶段，然后在中国政府在习近平看来，我现在跟你是要战略平视的阶段，那就又要有一种所谓的新的双处的模式。那么我认为这种孟晚舟的这样一个事件呢，这样可能就预示着中美之间的一个新的相处的一个模式的一个最初的互相的那种适应性的一个这个最初当双方都找着这个先都找出一小步的试探一下。中国政府习近平显然已经是看到了拜登政府的一些软肋失败，这种软肋包括就是刚才几位特别是徐光子谈到的在美国国内的问题啊，美国是不是有两个政府呀，咱一点反正在美国是没什么有理的，是不是实行两个什么这个红蓝州，就像美国我们讲这个有一个布鲁金斯学会有一个这个学者最近出的一篇文那样的，可能2024年是不是要形成一个所谓的这个红蓝州的内斗啊，这个下的大选。那么另外一个拜登政府因为这上的这个大选嘛，他承诺这个气候问题嘛，对气候问题非常重视，他显然是已经抓住了拜登政府一些关注点和美国政府的一些软肋啊，你不是要跟我来合作吗？那么我大概是想了，中国政府现在这个想法就是说，也并不是说就是说对拜登政府这个属于要求或者说主要压迫中国政府的合作的这个东西，他并不是一概完全拒绝回应。其实我认为这个习近平在联大的这样一个说中国在这个未来五年这个停止海外的煤电这样一个投资，就是在其实在间接的向拜登政府释放一个信号，就是说某种意义上你在气候问题，最近气候问题也关注到中国的问题，我会就是说在也就是全球性的，既关系到美国也关系到中国的一个全球性的问题，这是会进行合作的啊，是有可能合作的空间的。所以在这样一种状况之下呢，我觉得两国在寻找一种新的一种相处的模式。那么这种新的相处的模式能够走多远，那就可以看下一步是不是比如讲这个两个领事馆会重开啊，会还有一些更多的信号来辅助。如果说没有一些更多的信号来辅助的话，中美关系这种磕磕碰碰估计还要再摸索一段时间，可能会再慢慢的再就是有所它一个最低点呢稳定下来，否则的话它可能这个最低点还会往下。这个，我就讲这么好，谢谢啊。其他几位还有什么要挑战一下的？
没有，没有人举手，那我就宣布散会了啊！谢谢我们的四位嘉宾啊，谢谢我们的导播，谢谢我们的观众，但是千万别忘记了给我们的节目点赞，订阅我们的啊明金电视频道啊。这个中国研究院的节目是每一天，争取啊没有每一天啊，现在是六天啊，五天晚上12:15在明金电视频道跟大家播出来啊，有时候是5个节目，有时候是6个节目。谢谢大家，再见。感谢您收看明镜电视频道，敬请您来点赞、转发、订阅，并且推荐给您的亲友。恳请您利用视频下方的超级感谢支持我们。